形势逐渐出现转机。日本央行指出，这个世界第三大经济体显示复苏的迹象。与我连线的嘉宾是尼克·斯塔门克维奇。日经股指225刷新15年以来的新高，钢铁制造商股价一片上涨。您认为目前日经指数上涨趋势是否无可阻挡？日本央行公布了积极的经济数据，工业部门出现增长，同时出口得以扩大。但去年最后一个季度，经济数据意外下滑。在经历了之前的临界水平之后，日本股市开始平稳，变得有利可图，而投资者变得更愿意冒险。同时，日元汇率对美元大幅贬值，这样的变动使得企业受益得以增长，但是外国投资者还持谨慎的态度。毕竟日本经济停滞了相当长的时间，虽然过去一年有很大的变化，国家养老基金也增加了日本公司股票持有，但两年里对冲基金持有日经期货多头，有助于该指数的增长。黑田先生表示，没有理由扩大货币刺激政策，这听起来并非其特有的媒体陈述。分析师预计，日本央行将采取观望的态度，并会关注石油市场价格动态对通缩的影响。您对此有何看法？日本贸易平衡收窄情况如何？如果直接谈论日本经济，我们看到其在经济复苏期。关于通胀，我们看到其例行下跌接近零点，这很大程度上取决于石油市场的价格动态，对日本经济意味重大。如果我们看到油价继续下跌，这将会对日本年通胀率造成下行压力，前景并不令人乐观。去年日本贸易赤字达到创纪录的水平，日本央行计划购买更多的债券，这一切反过来都会促进未来日经指数的增长。日元的走低让出口商变得有竞争力，同时在美联储推迟加息期限的背景下，美国政府债券的收益率承受着压力。综合来看，您对美元日元汇率的前景有何预测？在日本央行推行量化宽松政策，日元大跌之后，过去的两到三个月里，美日交易区间则是处在相对狭窄的范围。我认为未来该货币对的汇率在很大程度上取决于美联储的决定，而非是日本央行。根据美联储最近一次会议结果显示，他们认为在不久的将来没有必要上调利率，也许首次的利率上调会发生在今年的中期，更有可能的是在今年年底。如果这样的话，美元无疑会升值，相应的对日元汇率会出现上升。短期内该货币对交易还会在一个狭窄的区间，中长期来看，日元对美元会出现贬值。尼克，非常感谢您的一些分享，更多精彩和独家采访敬请关注杜高斯贝电视。再见。FOMC Minutes, click back for another exclusive interview with Louise McCauley. For me and for now though, it's goodbye.